低毛。我妈呀！不是你们在这干啥呢？开会呢？干啥呢？研究今晚吃啥呢？哎，散会了，散会了，都散会了，散会了。拿钱钱，把钱钱拿过来啊！好，上来。给我放着啊，乖。那叫了，拿上，拿上了。拿上了。上，给我放着啊，好。哎呀！哎呀呀呀呀呀呀呀！这是什么造型啊？他好会表演，不用手了。妹，妹。你别笑。说实在的，你就从没想过要检查一下这里的设备漏洞吗？有太多工作需要我操心了。我想我们早已经习惯了这些，就没有发现原来出了问题。感谢天，感谢帮助我的大哥小弟，新春恭喜，家庭我祝福你们的好。
看着别掉地下啊，轻点拱啊。你坏死反了你！你能咬他干嘛？他又不像人家。不行了，不行。这把皮卡丘。
来，我看这纸啊，这纸，撕纸下场，撕纸下场，还敢撕纸吗？撕纸下场，他敢不敢撕纸了？敢不敢了？敢不敢了？敢不敢了？啊啊！一统杀，手一打猎，再口一个是就是一统杀，手一打猎，再口一个是就是。看好鸡蛋跑哪去了，三宝啊？这个小鸡蛋，看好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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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跑哪去了？哪个？这个是啊！哎呀妈呀，第一遍就被你找着了，三宝，你再看一遍这鸡蛋跑哪去了啊？跑哪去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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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？在哪儿呢？这么聪明啊，三宝啊！你也太聪明了吧！路上发现了一只小黑鸟。小黑鸟，你好。你好，恭喜发财。你是谁呀？我是鸟大哥。你叫什么名字？啊？你叫什么名字？八哥。八哥，好，再见。拜拜。好，走了啊。